奈莎，你看那银湖在发烫，每一次逆转都惊艳了全场。从休斯顿的月光到多哈的晴朗，大心脏里装着万千人期望。奈莎，你笑起来像糖一样，把所有风雨都揉进了过往。对手是镜子，也是成长的光，明天的太阳一定比今天更亮。冰淇淋的甜是疲惫的奖赏，加炼的夜晚星光为你守望，打碎昨天的自己，才能站上更高的光。输赢皆是虚张，你本就光芒万丈，赢球还在飞。